了，我只差二十呢。太可怜了，多扯你也没关系的嘛。我只有二十，你敢啷个办嘛？20块钱还想买我卤味？不就是个卤味而已，哪来不去了？走。老板，这个大鸡腿大鸡腿好吃。老板，来这个。这个大鸡腿猪肚不卖的算多了吗？我但是我花两百。这200猪肚比他爸是多多了。先开个灯，先入味。可以拿进炉了。老板，这猪好美的。来喽。多多，你拿的好吃。当然，上次有你好处的。嗯，还香，可以出锅了。卤也好了。哇，这卤出来也是比外面好看多了嘛。嗯，这都比外面好多了。哥，要是拿去给我家，我给你做。要得。